大家好，我是长春市第一人民医院的王永清医生。我们今天继续讲咳嗽不超过2个礼拜叫急性咳嗽。那么急性咳嗽怎么处理呢？第一个，急性咳嗽的处理原则，英文叫 Wait, Watch, Review， 等待、观察、评估。第二个，我们要跟大家讲，急性的病毒性的咳嗽通常很难治疗，而且呢，它又是自限性的，我们不需要给他吃咳嗽药水，尤其是止咳糖浆。比如病毒感染，我们给他退热，多喝水啊，注意休息啊。但是应该对所有的急性咳嗽的孩子要做彻底的评估，你要小心，可能是呛东西了，也可能咳嗽咳了几天变成肺炎了，所以这些东西一定要排除。第三个，目前就像我刚才讲的，没有药物能够缓解单单是伤风感冒引起来的咳嗽。在儿童和成人里面，许多的治疗伤风感冒的含有咳嗽的药物，我们讲叫 OTC， 没有能够证实它的这个真实的疗效，而且 FDA 就是美国食品药品管理局认为4岁以下的孩子应该避免使用 OTC 的感冒药。美国儿科学会就把这个年龄放得更宽了，6岁。加拿大也好，新西兰也好，都是认为6岁以下不要使用非处方的伤风感冒药，尤其是多种成分的带来的风险可能会更大。伤风感冒药里面辅料是很多的，有的辅料会超过100种，所以说这个辅料呢有更复杂的作用。所以说我们要避免对一个伤风感冒咳嗽的孩子去用含有这个镇咳成分的伤风感冒药，尽量不用。我们要讲的下面一点是什么呢？现在呢，大家都认为蜂蜜对儿童的急性咳嗽是有一定的缓解作用。怎么吃呢？睡前2.5到5毫升，单剂量呢就可以会减少它的粘液分泌和咳痰，有效率呢可能达到59%。要注意一点，1岁以下的孩子不能吃蜂蜜，因为可能有这个肉毒中毒的情况。另外一个就是不推荐急性咳嗽的孩子用化痰药，年龄呢是欧洲是2岁以下不推荐，加拿大和比利时推荐6岁以下使用。所以我们孩子，尤其6个月以下的孩子用那些化痰药，理论上是错误的，家长不要用太多的药。抗生素如果是纯粹病毒感染，你肯定没有效果。这个雾化，尤其含有这个支气管扩张剂的雾化，如果它不是哮喘，不是反复的过敏性传炎，没什么效果。如果它不是有过敏性鼻炎，用这个抗组胺药，我们也不推荐。好的，谢谢各位。